新冠卷土重来，身边阳了的人越来越多，备好下面这2个药，全家老小新冠症状都不怕。那么最近门诊全都是中招的，很多人咳嗽啊、高烧、刀片嗓，以为只是感冒，结果一测就是阳了。家里有老人小孩的，千万别掉以轻心，阳了想要恢复的又快又好，这2个药千万不能漏。就算还没中招也得备上啊。第一个是西瓜霜润喉片，几块钱一盒的，用于治疗新冠后的咽喉肿痛、干痒、声音嘶哑以及急慢性的咽喉炎。第二个呢是虫草川贝膏，如果你得了新冠，而且出现了咳嗽、口声重、口痰，有时候还感觉咳不出来，就可以用虫草川贝膏来治疗。发酵的虫草菌粉能够补肺清肺、止咳化痰，纯中药制剂，大人小孩都能用。这2个药呢是对症药，你记住了吗？